介绍一下。然后那个桌上的这个啊，这些作品你们手上都有，这一集应该录到了。那个这个东西我们之前做过，但是我们会把这个东西稍微解释一下啊。那我们接下来是要进行这个部分。 那这个部分就是要请各位那个用剪纸方式把它完成。那因为这个材料呢，原则上会请你回去把它完成，然后我就大概快速把它讲一下。这边有3件，下面2件，总共5件。第一件呢，你可以发现它这一张杂志纸张，那张杂志纸张呢，就有点像，假如说像这个杂志哈 ，IKEA 这个，它这个也是一张，然后你这张就把它剪裁下来之后，它应该是完整一张嘛，然后你再把它 切成像这个，它总共切成6等份，切成6等份之后，它中间空的空隙是比较随性的，然后这个大小呢也很随性，所以拼贴出来的作品就像这样。第2张是比较规则，每一条线的间距都是一样，然后宽细也一样，然后它是上下错开，所以你可以发现这一张的感觉呢比较规则，所以画面的界限就很清楚，就这个就比较像近似的概念，这个比较还好，但是你可以发现这2个事实上都是有差别的。 这一件呢，你可以发现它怎样？它的嘴巴这边的线是歪的线，也就是说，我们一般在割的时候啊，我们原本都是割直线，对不对？第3张它割的线就有点像这样歪的，也就是说它这里的位置呢，它的鼻子的位置，它会变成怎样？比较大一点，所以你可以发现它这边变化是比较凸，因为它这边的错觉概念就更大了。下面这2件。 这一件是2张纸，2张，一张男生，一张女生，背景都一样，然后剪裁完之后再重新排列组合，所以你可以发现这一张，它看起来就有点像2个人在行走，它事实上一张都很小，所以这张加起来就很大，大家了解吗？这张切成4等份，然后左右互调，所以你会发现它虽然只切4等份，可是它的变化就更大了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然后这个部分呢，邀请各位回去把它完成，因为 这个部分就是完成之后，会把这个跟那个作品，也就是刚刚介绍这个部分，会把它做一个组合。啊，这是上一次给你们做的嘛，这个。所以它上面不是一个固定的形象吗？我们打算把那个错觉用过来，然后你再剪出一个立体东西，那个东西看起来就是有错觉又有立体感，那个差距就会非常的大。这样了解吗？哦，啊，那个我再教各位如何进行的话，那我们现在先看一下。 老师帮各位准备的那个简报的资料。好，那这边你可以看到，对，好像 OK 好。好，这个我们之前做过嘛，对不对？ 好，那你可以发现，你们班做的就是说，请你把它做出来之后，这个是请你去设计哦，这2件，那这边是其他的范本，你大概可以看到，哦，这也是，所以你大概可以发现，就是说我今天设计出来的东西会让你产生不一样的错觉，那这些不一样的错觉，原则上，它就会像，它有一个错觉的效应的啊。 那我给各位看一下那个老师帮各位准备的影片，好不好？这个打分我就帮我看一下，好，不好意思，这个声音加点背景声音应该就会比较不一样了。 就是说，它应该是像这样子的，不管你走到哪里，那个头它就跟着你。哦，那事实上，这个是另外一个就更清楚了。你会不会发现它有很多头都跟着你，看得出来吗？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它才6只而已。我本来想说全班4只，那个更壮观，看起来更可观。这是这个部分啊。 那你大概可以看到几个概念，就是说像这个啊，那我们后面还有的地方就是，这个是扑克牌的概念，刚刚的是那个摆头龙的概念，然后这个是用插画去画出来之后，但是它把扑克牌做结合啊，那这个就是像这样子，你可以发现它怎样，它中间的图案
原本应该不是这个，它是应该是那种部位板图案，但是它把插画跟部位板做结合。也就是说，你可不可以像这种概念做结合？举个例子啊，如果给你一个棍子跟抹布，你会想到什么？棍子跟抹布，拖把，鞋子跟轮子，纸牌轮，鞋子跟菜刀，冰刀吗？冰鞋，鞋子跟灯呢？那个鞋灯。荧光的鞋，你会看到小朋友在走在地上，它不是会发亮吗？如果鞋子跟声音呢？就像小朋友踩下去不是有声音吗？鞋子跟抹布嘞？拖把鞋。就是那种鞋子，它是拖皮鞋。它就是一边走，然后它也可以一边拖地。还有一种是，它把衣服跟抹布结合在一起，就是那种美国的小朋友，他在地上。很喜欢在地上爬来爬去，他直接把他衣服做成抹布的效应，所以他既然要洗衣服对，就直接顺便小孩子帮他拖地啊，所以够讲说了。那这个也是，那这个是比较经典的，就是说那个艺术家那个艾玛海克作品，那他用了应该说他请了17位模特，然后把模特身上呢做彩绘，那你可以发现上面这个事实上有个人形，有没有看到？然后涂白色，然后这条线是它的什么？车盖的线，现在看出来吗？它这边是一群那个他们画的部分，然后这个是他跟这个艺术家合作的样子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啊。那个女生不是这个裸体的，那女生没有。他没有穿衣服，对啊，然后嘞？我想变那个男生。你想变男生？来，还有就是。你如果趴着，我就认为你是睡着了，好不好？因为我知道下午的课很容易睡着，所以你还是要醒着一下啊。那为什么要醒着呢？因为这部影片应该会非常的吸引你哦。所以你可以发现他是怎样，他找了一群人，然后排好位置之后，在这群人身上呢画彩绘，彩绘之后呢，他应该就是把那个车子的形态呢就感觉出来。所以你可以发现这个作品哦，也就是说做完之后，这个作品事实上很难保存，只有靠什么？靠影像跟记录，所以你可以发现他把它拍下来，然后去调整这个位置，然后把那个图像画出来。这是他吉他建的，这个曾经来台湾展示过他的作品。他是后面背景是一个图像，是一个壁纸，然后他请一个那个女性 model 就直接在后面，然后直接彩绘。哦，因为碍于尺度的关系，有一些东西我们大概就没办法给各位看了。老师都高中了，没有尺度的问题。说得好。我刚才看那一片。你终于把你的内心话讲出来。这也是啊。等一下后面是裸体可以。所以你看到这个视角，就是说，因为我们今天在讨论的是视角问题，就是说前面那个人算是一个什么一个区块，后面背景是一个区块，这两个他用什么把它结合在一起？不是，这个图像，你看，这个图像在后面前后都有啊，所以他把这两个图像怎么结合在一起？这样可以理解吗？好，接下来要给各位看一个比较不错的哦。我们先来看这个，这叫纸牌。好，那他做一件事情啊，那你如果注意看的话，就是说这个牌子啊。剪裁的部分哦，我们就不把它全部看完哦，我就把它稍微看一下它制作部分哦。它就是在另外一边剪了2刀，然后有一边剪1刀哦。如果你有部位板，你可以回去做一下这个实验，它就会产生最简单的那个错觉的概念哦。它剪了3刀嘛，然后你看它怎么转。哦，它把它这样转过来啊，其实它接下来的线就是对齐线啊，那对齐线我们就不会再多看它啊。也就是说，它原本是这一条底线，对不对？
地上的线跟上面这条线，如果它变成平行的时候，你就会产生错觉哦。就这样，我这边稍微画一下，它就像这样子。然后这条线应该是在地上嘛，这条线是在垂直上。如果这两条线变成像这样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它是怎样？它是整个平的，这样看得出来吗？哦。那我们再看一下它后面的介绍。啊，你注意看一下，它有个角度照到你，你就觉得它应该是平的哦。就是说，右边很明显它是直的嘛，而左边它会让你产生错觉哦。就是这一段。好，另外一个是那个非常经典的那个日本的错视觉的魔术哦。在这个举行的2016世界视错觉大赛，一个日本数学家拍摄的视频短片获得评分。你发现很特别。啊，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们大家他为什么会这样子？中间放磁铁站哦，不是，那是一个斜坡，对，它是斜坡，然后呢？啊？视角不同。所以5号不错了，你有看过吗？简单。对，你有看过。他刚刚讲是，你有看过你就知道那个问题出在哪里。是越往上游，你知道在那个。这样可以理解吗？所以你看，它原本的状况就是这种概念。好，另外一个这也蛮经典的哦，你各位看一下。好，你可以看到中间这一段哦，它是怎样立体的吧？它是真来假的？它其实是这么长的哦，你会发现它上面很长，可是过去之后你就自然而然怎样就调整回来了。这个也是。你为什么摄影机这样一照，它还是感觉不出来？那为什么是？你为什么会觉得它是立体嘞？所以你看看这一段非常大，对不对？然后转回来就正常了。那它就印下来，然后把这段挖掉，所以你发现这个让它突出去，所以你会觉得它好像是放在这张白色纸张上，所以差距非常大。它可以用相机把它处理出来，所以你会发现差距是非常大的。回来之后，它又变成正常的样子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出来。效果。那接下来就这只来就真的，这只真的，是真的，它会动，就这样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另外一个，是摆楼梯都做过了，这个是楼梯还没有，这非常经典。他做了一个实验啊，我们就直接看他实验就好。那其实这个实验是来自于这个地方啊。应该是这个啊，有看到这件作品，它就是说你怎么走，你都不会离开这个区块，但它都一直往上走哦。它事实上就是这个概念。他现在找了一个人来实验，他跟他讲，他就请他上楼梯，可是他会在下一个转角会遇到，他走楼梯上去吧，没有错吧？没遇到刚刚他在同一层。
这个够神奇吧？谁敢骗？他敢催眠？为什么？他催眠？怎么讲？事实上就是这个概念啊，这个叫做旋转。应该说这楼梯的样子就是像这样。这样子，根本还是一样，不知道哦。也就是说，这个楼梯它是让这样设计，所以你发现这边比较高，对不对？这边是这样比较低，所以你往下走，就算楼梯往上，可是那个坡度要做好。它把它设计成往上，可是事实上它是往下的，这样了解吗？然后到这边的时候，到这个区块的时候啊，就从这边你会发现这边比较高，这边比较低，这边比较低，这边比较高，这边比较高嘞，这边比较低，所以你会发现它虽然都往上走，可是事实上楼梯是怎样往下坠的，可是你感觉不出来，所以它就算要走过去，它还是在原本的位置，这样可以理解吗？好，那个摄影机就先到这边了，先停了。